透过路口的监录系统，结合智慧影像分析技术，让警方在短短3小时内就能发现犯案车辆出现的位置。而这一套云端智慧影像分析及检索系统，是由新北市警察局情资整合中心与工研院云端中心共同打造开发。是整合了本市大约18799具，约占75%本局自建的监视器。那这利用这些监视器的影带呢，去提供5项功能，分别是影像调阅、浓缩车牌辨识，以及涉案车辆轨迹以及妥善率分析。因为警察同仁积极维护社会治安与为民服务，屡获媒体刊载及网络流传，使得民众更能够了解警察执勤辛劳。因此，新北市警察局首度举办警宣奖评选，并在治安汇报上颁奖表扬。新北市市长朱立伦对于获奖的12位优秀官警给予了高度肯定，让民众了解，让民众看到我们警察同仁大家的辛劳努力，也积极的为民服务，解决很多民众的困难，好，我想每一位同仁都是值得我们奖励的。新北市警察局首度办理的警宣奖共分为治安、交通、为民服务以及警察公益形象4大类。其中在公益形象方面，中和第2分局侦查组王丽荣在青春专案期间发挥创意，将韩国流行歌曲打气舞与防身术相结合，拍摄了晋级的青春 MV 宣导影片，在网络的点击率上高达646000人次。将防身术融入这个韩国充气舞的这个一个活动，这样，然后在跳舞的过，大家在练舞的过程之中，想说那是不是可以把这个舞蹈，就是融入防身术的这个舞蹈，融合在 MV 里面，然后把它拍出来，这样。那有很惊讶说，就是他的点阅率没想到会冲到那么高吗？有，前几天冲到10万的时候，大家都吓到。好像3天就冲了10万。不管是在云端智慧影像分析检索系统，还是拍摄创意 MV 宣导，又或者是交通和治安的维护上，警察同仁们都是为了让民众有个安全的生活环境，积极的努力作为，认真负责。记者杨邦友、张芳琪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